今天呢，二娃炒菜的话，稍微速度提升了一点啊，因为他今天的话就想了一个办法，就是把这个，这上面是2个灶嘛，以前的话就接1管煤气的。那个时候呢，就是这边要炸东西，然后这边要炒菜，然后就带不动，总是一边火小一边火大。然后今天呢，他就把那个管子给分开了，然后呢就接了2管煤气上去，这样子的话两边炒菜就有力气了。 这样子的话就会快一点了。现在二娃呢把这2个灶分别接了2个煤气。以前呢2个灶上1个煤气有点带不动，2个灶都可以炒了，这样还不错。我说那样还不错，提高了速度。 哪个灶也烧，那个灶被熄掉了，不用了，还是要它能打好，这边烧好就快了，就知道时间了。对呀、然后那儿搞个架，还搞个架架，现在20块买个便宜一点，70块钱的。还搞个架架，那你拿到个头合到个头，那上面一层一层的，调料都放下面都放菜，上面都放调料，那样子跟拿到跟放油的，就水的。 好弄吗？那边用来做啥子啊？那个调料放刚才那一瓶瓶罐罐都全部放到那个都是在拿。因为送菜不然那个头得慢了，你抓菜不好抓，要改革。不是，我们装菜的栏杆或者啥子要改革，而不是那样子的。因为你不贵，你又或者统一拿一个栏杆可以叠到里面的那一种。 再买个那个掐到个头，那个头有一层一层的，好结把那调料一层一层摆好，拿也方便。然后下面全部都是装菜呀。我觉得没必要吧，你直接从保险柜里面拿出来，用个小篮篮给它装起，然后就拿过来了，那你还用得着啊？先把那个边菜柜买回来了再说，不忙弄那边的。 过来看一下速度。很多人都说是你炒菜慢的原因，并不是点菜贵什么的问题，而是你本来就是属于那种，怎么讲？你的性格就属于比较慢的那一种，然后做事情也是那样子的。 你根本就快不起来，并不是其他的原因。做好吗？不做的快吗？我这现在切你能快吗？什么都不做。我这现切，你那个不是原包吗？ 对啊，你以前怎么没想到呢？想到了，太麻烦了。你以前嫌太麻烦了是吧？你看这样子搞了多轻松的感觉啊！一边炸一边弄。